前面铺垫了那么多的相同，那到底哪里才不同呢？没想到千军之下，仅仅只有一句诗的不同。这句诗可以说邵雍一生都在践行不渝。这句诗只有10个字，又可以说是绝大多数人永远迈不过去的门槛。而更巧妙的是，这句诗真正的威力恰恰在于没有说出口的那部分，是真正的意在言外。这句诗就是盖据观朵驿，敢望碧丘原。这句诗含义十分深刻，如果用半部周易来讲也完全可以。这里面提到了周易的易卦和毕卦，引用了易卦初九和毕卦六五的爻辞，但诗人真正想表达的关键却恰恰是没有明说的爻辞。具体来讲，易卦是讲人养口食之道的，就是一个人凭靠什么来糊口生活。杂卦传里说义养正也，是说一个人靠行正道来获得口实而立足于世。与上面我们提到的不义而富且贵，欲我如浮云，异曲同工。诗人在这里写据观朵驿，观朵驿是指看我鼓起腮帮子大口喝酒大口吃肉的吃相，这么豪爽的大侠作风有什么好害怕呢？这就要详细说易卦初九的爻辞了，是蛇耳灵龟，观我朵驿凶。这个爻辞凶不是凶在观我朵驿上，而是凶在蛇耳灵龟上。邵雍真正害怕的不是观朵驿，而是舍灵龟。因为当一个人已经无所顾忌的躲逸的时候，早已把自己的灵龟舍弃到九霄云外了。那么灵龟是指什么，让邵雍如此害怕会失去它呢？在周易里，灵龟可以有上百种解释，但结合到本诗邵雍的意境里，我认为指的是人生而有之的先天而来的真我本我，也可以说是人最真的本性，是人生而有之的不用外养的灵性，和我们现在说的灵魂相似。正如易卦初九以一阳之始，胚胎万有，就是我身之灵龟。舍灵龟而观朵驿，是指捐其怜悯之德而行贪窃之情。观朵驿所养的只不过是一具没有了灵气的空壳躯体而已，而真正该保养的却是根本用不着朵驿的人生而具足的灵龟本性。该养的不养，养那无用的空壳，这就是养小而失大。纵然满足了人一时的食欲贪欲，象传说亦不足贵也。打人打脸往往伤害性不大，但侮辱性极强。邵雍在这里表面上说是我怕自己会舍灵龟而观朵驿，因小失大，但他还没有过观朵驿的官场经历，正在被观朵驿的正是邵雍面前的这位友客。这句诗反击的极为精准，但却很留情面。作为一个官场的通权人，到底你有没有舍灵龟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敢望碧丘原，碧丘原是毕卦六五爻辞，碧于丘原，树柏尖尖，令终极。丘原比喻朴素自然，树柏尖尖是一束丝柏，丝柏量很少很少，比喻微薄之物。毕卦六五以柔居中，得尊位，柔中无华，上士朴素。虽然是微薄的树柏，却能礼聘到贤士共相辅治，以成必道之至美。同样，真意在字外，避于丘原不是谁都可以的。在毕卦里，别人是避其止，避其虚，避如、入如、破如，而只有六五爻是避于丘原。六五以柔以阴居尊，比喻大臣以臣子身份得尊宠。古往今来，大臣当国的有几人能做到身居高位时仍然不忘避于丘原，保持朴素，崇尚朴素的呢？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呐。邵雍的朋友富弼曾官至宰相，他退居洛阳时是邵雍的邻居，盖了高宅大院，极其奢华，甚至连走路都不亲自走，让2个仆人架着他。如果说上一句是在打脸，那这一句就是在诛心。杀人诛心我也会呀，即便你已经做官做到六五之尊了，你也应该不忘避于丘原这种朴素之道。更何况你的官才做了几天，做了多大，倒没到六五之尊的地位吧。
连六五之尊都不敢忘，必丘园。你一个小官芝麻官，却在这儿大言不惭，说什么烂金子程华轩、列肥俊罗先言，还让人们平息后期言，这说明你早已忘记避于丘园了，还有脸吗？总之，顺着这个思路说下去，要多难听就有多难听了。但是这句诗的巧妙还在于打一巴掌给颗甜枣。首先直击你们这群当官者弄权者的心灵和软肋，然后你自己扪心自问，在官场上不涉灵规，不忘避于丘园有多难吧？你这么厉害的人在官场上都做不到，我还没你厉害，我还没有能力去做官呢。我要是当官，可能还不如你呢，我也害怕做不到啊。所以你能明白我害怕当官的这点顾虑了吧？这句诗彻底的封住了有客说教的嘴巴，让对方无地自容。没错，我是贫穷，我相貌是苦战很寒酸，但我有灵龟护体的灵魂，我的灵魂比你们当官的高贵千万倍，这才是人生最顶级的奢侈和富有，所以我才可以知足的做到人随不堪忧，而己亦不改安。